大家好，这是一个坏轴承，是从一台坏的角磨机上拆下来的，也就是这一台角磨机轴承坏了。角磨机转起来是咯噔咯噔、呲啦呲啦响。打开看一下，是前面的轴承还是后面的轴承坏了？先把碳刷取出来。 然后再把前面头壳的4个螺丝取掉，这样角磨机的转子就拿出来了。是转子前面的轴承坏了，转子的前面有一个固定齿轮的螺丝，把螺丝取掉拿出来，转子轴承就可以拿掉了。再找一个新的，对型号的轴承进行安装。 角磨机头壳组装好，装上碳刷，先通上电试一下。角磨机运转正常，把后壳装上，然后再把锯片装上，那这台角磨机就维修完成了。